51摆啊，第52摆应该会晓做。所以你看，除了咱会筹备集合、上车，到伫即所在落车，你通发现真侪人咧斗相共。因为其实咱对遮报识，唯识的人是啥？来看场地啦，来看过人才知，无看过就拢无迄个概念。通过啥？通过来过人斗相共指挥。通过啥？通过有人伊家己先行来，伊知啊，伊就讲来一只一只。你会发现有人会主动扮演伊会当扮演的角色，为着啥物？互咱的礼拜顺序会当更较好势。互兄弟知影讲变做到楼梯要哪行，电梯要哪坐。你会发现有人就真主动会扮演即个角色，来回应上帝对伫咱的听的呼召。所以每一个人拢有恩典，每一个人拢嘛有恩赐，每一个人啊拢有你会当去做。总是你敢有去看到你会当去做的代志，啊去甲做啊无？听耶和华咱的上帝，这嘛是生命记所写，嘛是咱拢知，听拢嘛知。就参讲啊，有孝时大，敢有人毋知？无吧？敢有人参孙悟空是为石头扑出来，还是为回收桶捡倒来？无吧？拢嘛爸母生嘛，所以拢知讲啊，有孝爸母，啊知罔知？啊有做着无？真困难吼。有孝两字讲来简单，要安怎有孝，介困难。因为有孝这两字是要谁的？互爸母的。所以分数谁拍？爸母拍。啊，你会知爸母要拍几分？对伫我的有效，我就感觉我做认真做，做有效啊。但是爸母就讲，我就感受袂到你的有效。听，爱互谁感受会到？对方呢？你若要听伊是要互对方感受到你的听，迄个听才叫做有效呢。啊，无伊咧，对方若感受袂到你的听，迄个听就无效啊。咱牧师已经扫1个月，大概我去看医生时，摕150块去挂号，我心内拢有一个期待，医生啊，即摆就甲看好啊，毋通阁来啊，已经来第4逝。但是医生大概坐落去，你即摆有较好无？佫有感觉倒无爽快无？我讲是无呢，但是我咧感觉咧药啊有遮有效吼，若无遮就佫行起来。医生嘛三无涨个，即摆是要开倒一种药啊？无你佫照顾食看觅，照顾佫食一遍，有遮就有效，若无遮佫行起来。医生啊，即摆是要安怎？医生开的药若无效，我用，我嘛感觉为看医生若有一个问号呢，是看有效啊无效，无是我换目镜啊无？看4遍啊拢无效，爱换镜无兄弟？爱换镜啊吼，袂使换镜哦，要坚持到底啊。哎，医生有甲我讲抗生素疗程，所以我已经食了一个疗程，若佫无效爱换，爱考虑者，爸母敢会当换？若有效伊有效袂行，无讲无互别人防台好啊，做歹有效。爸母敢会讲即个囡仔吼，做袂大心的，大遮济届，甲你讲这边个，佫听无，无换一组好啊？敢会当换？袂换呢？袂换要安怎？硬个心肝啦。袂换，咱着爱转来想。咱讲爸母上知影你家己的囝，无是知影偌济，知影偌济通，互你的囝知影讲到底要安怎甲你有效。做囡仔，你讲你真了解你的爸母，因为参与生活20-30年啊，总是20-30年的中间，你敢有真正真了解你爸母的性？功课来啊，伊佫是真大的问题。总是这个问题中间，上帝甲咱讲咱要安怎去度过？讲听，你安怎听上帝？安怎认捌？要安怎去听迄个看袂到的上帝？你就要度安怎去认捌？要安怎听迄个你所看会到的爸母？你所看会到的囝儿？因为伊是生你的，请你的，你嘛是伫伊的管教下面来长大成人的。爱用听去看，毋是用起毛字啦。所以耶稣咧教示犹太人时阵真严格，
伊讲你毋是照摩西律法讲，我着互爸母有饭通食，有啊，伊有通大，有衫通穿，有衫顿通食，安尼就有够呀。耶稣讲啊，你啊听你的爸母啦，毋是有食就好啊啦，有食凊彩去甲隔壁参做伙食嘛有通食，着你奉台。这毋是重点，是安那？是听。只要有气氛的听，就算食了无好，伊愿因为听，大家安那同心做伙。所以一个家庭需要是听，因为上帝嘛是用安尼来创造咱，所以互迄个听入到咱的内面，通过一个家庭、父母、一个家庭所产生的迄个家庭的氛围。来，互你读书变啊用听来突破你感觉迄个歹读的经啊，圣经嘛歹读，家庭的经嘛歹读，总是歹读的下面，上帝意愿叫咱安怎爱用听去读这本。你若无去读，你的听就活袂出来，你的信就无祝福。那这咱的信是为着什么？要为着祝福耶稣，是要为着祝福的耶稣，拢是嘛吼。咱拢毋茫对信仰来领受祝福，总是伫即个信仰的道路内面，咱用偌济的听来看上帝所予咱的亲人甲家庭。听是咱的重心，听嘛是为着咱要来得到的。若无听，所有一切拢是假；若无听，连即个信仰嘛假。上帝知影人的软弱，知影人需要即个听，总是伊嘛知影人毋捌即个听。用家己的眼光看，用家己的头壳想，即个听你永远都活袂好势，做袂好势。你到安那听无迄个影响力，听无功效，你到听做了嘛无祝福，就亲像一个若袂晓种稻啊，去咧乌白种，敢种会起来？真臭咧！一若连稻啊生做啥款都毋知吼，时到啊若甲稻啊拢慢慢起来，甲迄杂草拢甲留掉诶，甲伫手了换了无通稻啊通收。所以上帝叫耶稣甲伫世间要表明迄个听。听就是爱互对方感受会到的，互对方会当明白到的，带着对方的心意的，总是伫迄个听带着对方的心意的，同一个时间嘛安那，因为即个听来改变对方哦。咱讲人拢是无完全的，无完全的父母嘛，无完全的囝儿，无100分的父母嘛，无100分的囝儿，总是只要伫即个听内面，听着知影做咱一个祝福会原动咱。听先改变父母，还是改变细囝？只要有一人先接受这个信仰，互这个真理真做听入伊的心内，伊就开始改变。迄人的改变，对着伊的父母，会感受到这个听温暖，感受到这个听的看见。这个囡仔就毋是安尼呢，进来足大心的，而且安那，迄个大心并不是应付的，伊佫知影我需要啥物。伊若知影我心情歹，会甲我笑一下。伊若知我咧艰苦心，会坐伫我边啊。你的爸爸妈妈若爱人开讲，你就陪伊开讲；若无爱人开讲，你知影伊想，你就坐伫伊边啊，甲坐咧就好。伊就知影讲我即个囝无白生的，至少伊佫愿意坐伫我边啊。虽然伊咧问就毋敢问，我嘛无爱伊问。总是伊坐表示啥物？伊知影我的心内咧想啥物，伊知影我的艰苦，所以坐伫我边啊，愿意陪我。即份听，互咱突破迄个限制，甚至知影要安怎做，会当表明即个听。听着安尼，伫咱的中间产生一个氛围，产生一个好的感，互咱的家庭开始改变，互咱的心开始改变，互咱开始知影讲，原来听是安尼，听若真正照安尼去做，坚持落去，无看迄个环境，无看你的囝儿安怎反应。无看你的时代安怎反应，照迄个听去甲做，毋免甲40天啊，对无？兄弟父女，毋免40天啊，毋免40天对无？讲究爱情40天，用几天就开始变啦。第一天其实就开始变啦。第一班改变啥样？迄个做翁的。因为做翁先知，但是拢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讲我先知为虾米我都爱先做？
啊，都要了大个哦，啊无咱互伊先知，气死我！为什么是我先知着我先做，我做委屈的咧？